哎，奶奶，我从一上场就看您一直就是很温柔的，然后笑眯眯的，脾气很好的，所以你冲爷爷发过火吗？啊，冲爷爷发过火的，他发过火的，不是始终都这样温柔的，从不，这就是爷爷病重最厉害的时候。嗯。 这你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嗯，这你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嗯，我白天晚上都不能睡觉，嗯，那大小便那里里外外到处都是的，洗都洗不完，白天黑都不能睡觉。我爷爷，我你呀，人家死了，扶，我你死了我放鞭炮，把我急得实在没有办法了，啊，这个一定是气话，啊，当时我说过了，马上我就转过来了，嗯。 不敢，这个那错了，那爷爷有点事儿，您是最牵挂。自己错了，这个病是不是好医的？他最严重的时候，是到什么程度了？严重的时候，那什么都不知道了。在广州人民医院住院的时候，医院里已经那个病危通知下了两次病危通知。那就进 ICU 了吗？当时人家进去，让进去，我没让他进去。 说进去呢，不让家人见，不让家人们看。当时我就只顾哭，没有别的办法，就是哭，就求医生，我你们尽量在外面抢救。我说抢救不过，我绝对不怪你的。我说不让家人见，到时候走了我都看不着。一下通知我就打电话，我说儿子孩子们你赶快回来，爷爷不行了，他们就回来了。回来呢就是一起。 抱爷爷喊着爷爷的，喊爸爸的，哭啊，一起哭。医生专家都来抢救，哪知道爷爷不大命大。哦，抢救过来。哎，抢救过来了。嗯，所以说呀，少年夫妻老来伴，这就是老来的伴。我的女婿他们都说，妈妈给你们请个人，请个佣人也行，嗯，这个不愿意。我说我自己孩子照顾我都不放心。 何况不外边人呐，我20年打针吃药都是我自己一手掌握的，吃饭喝水都有定时定量的。我说孩子们都不放心，他自己孩子都不放心，何况别人呢？那进老院更不能去。一次我去买菜，我的孙女在家，我伯伯我得在家看着爷爷，我去买点菜回来。那我刚出去没有半个小时，就打了十几个电话。 奶奶，你快点回来，你快点回来，爷爷找你，我没有办法。嗯，啊，所以说一下从来没离开过，真的。嗯，住院不管这住多少天，在广州住40天医院，我白天黑守着，没有分开过，都是他们送饭，都是孩子们送饭吃。真是。他们要放我，我不放心，我们也不让。嗯，满满满满的爱啊，今天一整场。为了给老伴治病。 一个奇葩另类的奶奶主播出现了，别管这办法多么让人匪夕所思，崔爷爷倒是越来越开朗。我们也期待爷爷奶奶一直为我们直播幸福，直播快乐。都说夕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。但是看完今天两位主角的别样生活，看着他们的活力，他们的热情，简直让我们这些年轻人都觉得。 自愧不如，美女帅哥当道的演艺圈又能怎样？70岁的孔嬷嬷不照样是潇洒走四方？暮年将至又能怎样？80岁的直播奶奶不依旧是人气爆棚吗？我想今天这句老话应该改一改了，应该说：夕阳无限好，何惧近黄昏。 感谢收看本期的有请主角，我们下期再见。